o the lad, ho ho! Loud was the voice of the long leaf-toed hat, lady o the lady o the low. Folks in the town that were quite brave on the hat, lady o the lady o the lad, ho ho! That's in the field of the gold hat, round o the lady o the lady o the low. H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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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dy o the lady.他们都叫我花腔女高音无双，是个歌唱家。这么多年没有听到无双老师唱花腔了，今天我感觉依然震撼。你现在还唱评剧吧？评剧也唱啊，评剧因为必须要唱吧，有一个唱评剧的妈妈，所以我是受那个影响。那我们来一段好不好？评剧啊？对，大家掌声欢迎一下，来。玫瑰花开颜色鲜，梨花赛雪满栏杆，满栏杆百花园里花正艳，蜜蜂儿蝴蝶儿飞舞在花前，飞舞在花前。没有啊，怎么样？老师怎么样？你听听，我觉得还真是那么个味儿，挺正宗。你可能不知道吧？无双老师是谁？是谁？他的妈妈是我们中国最著名的、最杰出的评剧大师辛凤霞。他爸爸是中国最著名的戏剧大师吴祖光。哎呦，对，而且你刚才唱的是你妈妈的经典曲目《花为媒》吧？《花为媒》里面的这个女主角刚出场的时候一段。我刚才最吸引我的是感觉，无双老师的声音怎么和辛凤霞大师的声音这么像？玫瑰。